之前说了这个联想 Y700的这个平板模式下的体验之后，我对这个系统其实是不满意的。但是呢，我把它切到这个电脑模式之后呢，我发现它其实在安卓端这个电脑模式居然是体验最好的。可能这就是怎么说呢，就做电脑出家的优势吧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整个桌面，我现在用的是录屏啊，日历、电量、通知。它其实这个用那个鼠标的体验会更好一些。这个体验的话，讲真的，那个华为是真的比不了啊，因为华为我之前那个用的那个 MatePad 11，它那个电脑模式的体验其实非常的拉胯。我们看看可以开几个。这里其实是3大金刚键，我不知道他为什么搞3大金刚键，这个我不是很懂，对吧？但这不重要。我们在这个上面打开哔哩哔哩看看，随便点一个，在这里也是可以全屏看这个视频的。还可以继续窗口。这个体验可以说非常的可以啊，真的非常的可以。你像，不行，这个 Y700太小了，办公不合适。如果是别的那个联想家的那个平板的话，其实用这个办公的话，我觉得体验的话肯定会比那个平板模式要稍微强一些，或者说强了不少。我们来试试看看，一共可以最多打开多少应用啊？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。哎，还可以开吗？前面那个好像是隐藏的。再开一个。看它几个是上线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这个在这个怎么说呢？电脑模式下最高可以开到6个的应用啊，看看考不考。不行，这个是没有适配的。整体流畅度还可以啊。能用，对吧？虽然说不上特别流畅，但是日常用一用，应急办个工啊，问题还是不大的。